先善待这身体，灵魂才相遇。让大家等了一个星期，身体告诉我，这是我们相遇最好的时辰。醒着、睡着、靠着、躺着，排列我的世界，你控制一切，包括我的爱了。我忽然哭了、忙了、怕了、疯了，变形于你的世界，我清楚一切，除了你的爱了。先善待这身体，灵魂才相遇。让大家等了一个星期，身体告诉我，这是我们相遇最好的时辰。不过之前为了要先善待这身体，所以独善其身了，让大家又多等了一个星期。在这边真的要一一的跟大家致歉，因为多等了这一周，我知道造成了大家非常非常多的困扰麻烦，不管是精神上或者是金钱上时间上都有非常多的损失，然后让大家有一些情绪的波动。但是还是真的非常谢谢大家，今天晚上还是在这里看到大家了，谢谢。我自己在唱《独善其身》的时候，其实真的心有戚戚焉，尤其是上个礼拜。其实，《独善其身》，因为我那个时候自己很 gay 佬，高八度的唱这样，所以在唱 A1 的时候，其实上礼拜是很讽刺的，就是要善待着身体，灵魂才相遇。可是我唱不出声音那个，所以昨天彩排的时候，唱完《独善其身》的第一遍歌，我就在内心，我不是在内心，我好像有不小心，小声的讲出来 ，yes， 因为我做到了，我的声音有稍微回来了，就觉得很安心了。那么你就去问吧，问风、问浪、问星、问鸟、问钟、问所有逃逸的事物、问所有声音的声音。所有滚动的石头啊。